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面试礼仪又引话题，张姓女网友在脸书 PO 文称，自己日前面试一名求职者，没想到对方竟身穿轻便雨衣，头戴安全帽亮相，在被告知不录取后，对方竟呛他用外貌决定工作能力，令他不禁傻眼，问网友说礼貌跟外貌有什么关系。张小姐在脸书不公开社团爆料公社 PO 出图文，称日前面试了一名求职者，结果对方身穿雨衣，头戴安全帽来接受面试，令她感到不受尊重，并决定不予录取。在回复应征者的讯息中，张小姐明确告知不录取的原因，不过对方却称是因为看医生约定时间过了，后面还赶着上班，张小姐最终仍决定不录取，不料竟被对方反呛用外貌决定一个人的工作能力，接着更瞬间将他封锁。对话协图与当日照片经 PO 上爆料公社后引发热论，网友们纷纷留言批评求职者，说最基本的互相尊重跟礼貌都没有，会被录取应该有难度吧，基本礼貌做不到还要求试做。之前还遇过戴口罩来面试的，有事吗？讲话也不脱口罩。不过也有网友建议他当场应该请对方整理服仪，通常如果穿雨衣戴安全帽的，我都会请他整理好再来。对此原 PO 回说，当下我有说你慢慢来没关系，然后他回我语音没有很湿没关系。